叫郭丽加玛丽，今年24岁，我是玛雅房产的一名销售。我以前学过糕点，还有开个连通液厅。我不喜欢有限的工作，我心里想换个工作岗位。我找这个工作，每天就很忙起来的，我挺喜欢。我每天去找房源，房东给个打电话，了解一下基本情况，然后实地去看看，拍个照，然后回个电，画个图。有些客户来电，有些客户约在小区门口。我介绍一下，房源的基本信息，卖多少钱呀，具体报价，多大平米，小区的环境。喂，你好，你下午有没有时间呀？我已经在那边找一套房子，100平米左右的，你下午有时间的话来电，我带你看看吧。我干销售工作以后，我发现，内地来的汉族和其他少数民族越来越多，来阿克苏生活工作。我觉得阿克苏的发展越来越好，欢迎大家来阿克苏。每个人都可以选择不一样的生活方式，有的人喜欢轻松的，但我喜欢忙碌的工作。这样我可以认识更多的人和学习更多的东西。我觉得这样的生活